大家好，已经有很长一段时间没有拍这个中视频了啊，因为的话，中视频的话题我确实没有像一些有那么多的话题来聊。但是今天的话呢，我不得不说一次啊，目前这个阶段是鸽子换羽毛的阶段嘛，所以有一些鸽子看起来很丑，然后出现问题最多的就是鸽子咳嗽，还有眼睛流泪、单眼三分嘛。其实这个东西的话，我们来处理还是非常简单的啊。但是呢，单眼伤风你没去管它，没有去隔离的话，它所有鸽子传染的也非常的快。去年的话，这个阶段我也有说过这个单眼伤风的处理方法啊。其实我们就用这个人用土霉素啊，土霉素给它磨成粉，撒在眼睛上，再给它喂半片。基本的话，今天用，明天就好了。啊，也不用说针对的去买一些昂贵的药物啊，其实都不用的。这个土霉素的话，我们人用的一瓶的话也是几块钱啊，不用那么贵。然后咳嗽的话呢，鸽子咳嗽的话呢，也是用这个穿心莲啊，我一直用的就这个，很多人买不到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因为这个网上也有啊，诊所也有啊，这个是网上买的，效果特别好。一般的话，咳嗽的话，今天喂，明天喂一次，基本就不会了。有一些严重的话，你要连续给它喂个2-3天，早上一次，晚上一次啊，一次一片，一种一片，所以说效果非常好的，也不贵啊，也不贵。总鸽棚的鸽子啊，已经喂好了啊，现在加倍的还没喂。这个是我修改鸽棚完之后第一次拍的这个中视频啊，修改完之后是这样子的，一个站台。然后放飞口是在这边，站台就是上面这啊，也是一个鸽友啊让我去买的这一种防滑垫，然后进口统一在上面一个啊，现在咱们给它放走，不会撞啊。之前有鸽友他说你这个鸽子出来应该会撞到墙上，这个之前我有考虑到，所以呢，我是个挡板放下来是高于这个墙上有20公分的，这个非常的好，没有问题。然后下面这个挡风板呢，我是用这个万能角铁，然后往上铺一层。想清理的时候呢，我们把这个整体的往外一拉，它出来了。装的轮子看到没有？装的有轮子啊，所以往外一拉就可以打扫了。现在是鸽子换羽毛的时期啊，所以说地网下面有一些羽毛，它是飘在下面的，这个没办法搞。然后我又准备了2把这个加长版的耙子，往外一掏，水一冲干净了，不像我以前啊打扫卫生4-5个小时。目前就只有这10来个已经进来了啊，进来了咱们就先喂，等一下不进来的话不去管，不喂了啊，还在外面飞，还没进来啊，不去管它了。今天这视频就这里啊，下视频见。